看一下哈，昨天玩到啊，昨天好像我们要去找蓄电池，所以我们再好好探索一下吧，看到什么东西没有探索到的。安安，下午好，各位有没有出去玩啊？对不对？这种天气也是可以出去玩啊，只不过只能跑有冷气的地方，对不对？跑有冷气的地方，那这样就比较不会热，因为很容易中暑。这种天气，看我台开心哦，我也希望大家开心啊，对不对？我不希望有人看我的台然后不开心，对不对？不开心给瑞德不开心就好，那其他人看台的就希望开开心心的，是不是？我们探索一下吧。我需要一颗蓄电池，在哪里？我们从二楼开始寻找。蓄电池，地板上用血写着"我还不想死"。一般的蓄电池，在这边呢。我靠，我还以为在哪里，原来在这边。好不，那既然找到蓄电池了，我们就可以去那个地下道了。我们就可以接着去地下道。噔噔噔噔噔，等我一下哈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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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，噔噔噔。各位有没有吃午饭啊？其实我原本想说开台前去买一个刨冰来吃，原本想说去买个刨冰来吃，可是想想好懒哦，喝个水就好了，对不对？我就拿一瓶矿泉水进来喝，然后喝到快喝光光了，快喝光光了。我们拿到一般用的蓄电池在这边，这个这里。然后大型的蓄电池好像就没办法用了，没办法用。看一下，好，我们好像也没什么东西要拿了，就不管了，从一楼二楼这样跑。好，装上蓄电池，嘣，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。好啦，我们就准备下去吧。Go go。圣奈辛苦了，我已经没事了，所以我们的主角换回可爱的大熊了，换回我们的大熊。出木山没事的，只是疲劳过度昏过去了。现在换圣奈都昏过去了，大家都累成这样，不要太逞强了，大熊。我们要一起逃出这里，不是吗？是啊，大熊，我们的目标是群英活着从这里逃出。是啊，点点点，大家一起逃离这个地方。好，喵喵，哒哒哒哒哒哒，坑道吗？怎么看都不像下水道。那个旅馆到底是什么？无论出现什么都不奇怪了。接下来会是巨大的蛇吗？还是蜘蛛？前面究竟会有什么？鬼知道，反正前面肯定不是什么好东西。好，我们一行人来到了这个后山的洋馆的地下实验室。我们一行人来到这边了，然后圣奈已经累得就是瘫软在地上，然后我们的手机没办法在这边联络，因为在地底下电波无法传递。那个我休息了不少时间，我去前面探索一下，所以我们现在要控制大熊了，控制回我们的大熊。等一下哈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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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，控制和我们可爱的大熊，我们 go go。 好，我们现在有一堆道具，我们可以改造我们的枪枪了吧，改造零件，手枪。我们强化芯片耶，武器攻击力上升，防御力会减少，没关系，防御力其实没什么用。然后改造枪枪，改造手枪，改造完成。还有什么？好，没有了，没关系。手枪改，我们有枪枪，然后还有一些强化芯片，就增加攻击力的，增加攻击力的。同时也是为了世雄他们，绝对不能让你死在这里。世雄是大雄的孙子。好，我们先记录吧。轮到大雄的回合了。然后圣奈累个半死，在发呆，好痛！
安雄还没死啊。我今天就不开视讯啊，我今天不开视讯了、啊，看一下哈，榴弹发射器，哦，散弹枪交换榴弹发射器，散弹枪换榴弹发射器哦，嗯，也是可以的，也是可以的。金属夹克，看一下装备，金属夹克，好，我们又换回来了，我们可以这样交换枪哎。就是散弹枪跟，哇，他拿火箭炮欸 ，RPG， 嗯嗯，榴弹发射器我们就不要用了，不要用，等打王的时候一定还有王，我们等打王的时候再来用。那我先再记一下路，然后吃点东西，地下坑道治疗。好 ，Go Go！ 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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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看一下这边有没有什么东西。这里黑漆麻乌的，感觉就是有点可怕。可是没关系，这只是 RPG 游戏。这是哪里啊？谁在那里？小孩怎么会在这种地方？看来他是研究人员。小鬼，听我说几句。在我的队伍里有个背叛者，什么意思？所以有背叛者咯。研究员，派遣我们来的是安布雷拉，就是我们所熟知到的恶灵古堡的那间大型的企业安布雷拉。然后他已经延伸到日本去了。是谁？好、哦，我们拿到了一个曲柄，但是不知道什么作用，就先留着。然后好像有人把它挂掉了，真的是齁，有必要这样吗？队伍里面有背叛者 ，Hunter， 哎，我们能不要消耗弹药就不要消耗弹药，因为我觉得弹药这种东西极其珍贵啊，是不是？那、啊、省一点用，遇到怪就跑就对了。哎呦，这有个死掉的 Hunter。榴弹，死掉的 Hunter 以及榴弹，嘿嘿嘿嘿 ，Hunter 接过，不要，啊，好，果然猜中了，这里有古怪，哎、欸，我们的人呢？好，那我们就先再记个路，看到记录点就记个路，是不是？管他那么多，有记录就记录啦。还在那边等，再等下去就来不及啦。嘿嘿嘿，接我过哈 ，Hunter 大大。哦，我们可以应该可以拿我们的曲柄来用用了。嗯嗯，嗯嗯，然后就被我们开了一条路，开一条路，然后一个 Hunter， 不要理他。反正遇到 Hunter 就不要理他啦，那些都是。小杂碎，嘿嘿嘿嘿嘿嘿，哦，咬一次死敌，好痛，好痛啊！我觉得我换一下榴弹发射器好了，等一下，也许等一下就会遇到讨厌的怪物，对啊，有点危险。岩石把路堵住了，没有得走，哎哎哎哎哎哎哎。不要走开呀、啊！大石头想压我，没那么容易的。好了，我们就继续前进吧。今天，哎呦，嗯，作战成功了，那个东西也回收完成了。接下来只要让他们进行战斗，把战斗资料记录下来就结束了。证据是不会留下来的。我已经告诉政府是核发电厂的事故。就是核能电厂事故，然后这个长得像出木山，原来他就是叛徒。出木山，你为什么在这里？等，你是什么人？为什么会在这里？难道是那个组织的家伙吗？出木山，你在说谁？你在说我是你认识的人吗？哦，他不是出木山，他不是出木山，那他是谁呢？无论是谁都无所谓，为了保护情报你必须死在这里。屁呀、啊、他不是出木山吗？
果然不是简单的小鬼，很可惜。天哪、啊，天哪、啊，出木山，出木山，你这个叛徒！嘿嘿嘿，有蜘蛛哎、欸！啊，蜘蛛！我就知道一定会打王 ，mother。好，事发解决。我还剩多少血？还好，我有先中榴弹发射器，我就知道一定会打王，气死我了，吓死我了！不振作一点的话，哆啦 A 梦就回不了未来了嘛。好，我们好像发现一个叛徒，可是长得像出木山，可是又好像不是出木山。我们现在重伤 ，C4 炸药 ，C4 炸药，小山是叛徒，不会吧？可是他刚刚好像就是不认识我们的样子，好像啊。等一下，我们先看一下附近有没有什么东西。问号问号，队长，为什么？好，GG，死了。科尔特佐伦手枪。好，我们现在我们的帅气大熊拿到了佐伦手枪。哇，威力好大哦！点四四，赞赞！我有左轮呐 ，Hunter。刚才的男人看起来掉下来的时候撞到头昏过去了，但是海镇跟出木山一模一样，不会是亲戚吧？他长得像出木山，可是他不是出木山，那他到底是谁？嘿嘿嘿嘿嘿 ，Hunter。哎，不好意思啊。这有人住啦，不要这样，走开走开。看一下，我还剩51滴血，应该还够撑呢。这亮亮的不知道什么东西，都点一下，都点一下，都看一下，因为它亮亮的，我觉得可能藏有什么东西。然后 BGM 有一点热血，有点热血。然后我觉得这一只，我觉得这个石头等一下可能又会滚了。信不信？没有哎、欸，没滚哎、欸！来来了来喽，石头来喽！然后我这边应该不能走了吧？因为被石头挡住了。哎、欸，可以、欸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有大猩猩。来来来来，算了，我就走这边好了。走这边好了，走这边有点危险呐、啊。安安安安，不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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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找我，不要找我。哎、欸，我们有 C4 对不对？来吧，装上 C4。有 C4 什么问题都可以解决呢？是不是？我只要手上有 C4， 谁都杀不了我。我们拿到步枪弹药了，我拿到一堆弹药，可是我的枪好像也没几把。可疑的电梯。叫伙伴来在一起探查，自己先下去探查。叫伙伴好了，我需要伙伴。